啊，这个善人真正是个善人啊，他住在这个地方，对这个地方的社会有好处啊，他的行为是他的言行，自自然然能感化这一方。你要嫉妒他，你要障碍他，啊，这个罪恶罪报不跟他结。真正善人，他不记你的过失，你赶他走，他就乖乖走了。跟谁结罪呢？跟这个人如果常住在这个地区，他教化的人多，他教化的时间长，这地方人福报有福啊。因为你嫉妒把他赶走了，这个地方人没福了啊，这地方人没人教了，这个责任都在你身上。所以这个最重啊！啊，真正善人，你得罪他了，他不会怪你，他不会报复。啊，所以跟他没事。哎，跟这个地区众生呢，问题可大了。啊，这个罪业一般都是无间地狱。啊，如果这是个大善人，有德行，有学问，有智慧，有道德，啊，这个地方失去这样的人的教诲，是这个地区的人没有福报啊！啊，你把这种人赶走，你让这个地区的人都没福。这个责任你要完全承担。那么我们知道，承担这个责任是阿鼻地狱的果报。啊，这是自己愚痴，造这么重的业，罪业了。啊，如果有智慧，遇到这个善人，你能帮助他，你能给他宣传，把他的影响扩大，你得的福报跟他一样大。啊，你用的力量小啊，得福报大。啊，你介绍一个人跟他学，这个人成就了。啊，这个人一生的福报，你的果报跟他相同。啊，但是他们一个要教，一个要学，都很辛苦啊。你是个介绍人啊，让他有这个机缘成就啊。你的福报给他那么大，但是你不需要受那么多辛苦修学，福报相同啊！这很多人不知道啊！啊，要知道遇到这桩事情，修福的机会到了，好事不是坏事啊！啊，而且修大福报。啊，这些大善人修福，我们来享福，这是真正聪明人
啊，我们如果是反其道而行，嫉妒障碍把他撵走，我们将来在阿鼻地狱，果报天壤之别了，不能不知道。啊，所以人要见贤思齐。啊，实在讲，我们没有那么大的智慧，没有那么大的福德，啊，起不了，起不了，要跟着他走。啊，确实，他造福，我们享福。啊，享福一定要帮助他。啊，把他的教化发扬光大。